庶女抢了我女儿的太子妃之位。夫家瞒着我将女儿嫁给年过60的老侯爷，等我打了10年仗大胜归来，等待我的是险些被折磨致死的女儿。所有人都劝我识时务，太子骂我是个粗人，夫君以休妻威胁我给妾室让位，可他们忘了，他们所有的荣耀都是我给的。昭昭，走的时候你才8岁，现在该是大姑娘了。臣武清秋幸不辱命，击退敌军，收复失地。好，爱卿快快请起！你击退外敌，为朕保家卫国，乃是大功一件。陛下，微臣离家10载，刀尖舔血，此时此刻，微臣只想见我女儿一面。青秋，你怎可如此无礼打断陛下的圣言？还不赶快向圣上赔罪！纵使你立了功，规矩不可废。沈大人，我在问昭昭在哪里？昭昭在大宅里待嫁，女子出阁前不便露面。你身为母亲，怎的一回来就如此毛躁？我在沈家家属里找了3遍，甚至连你的那些妾室都在。昭昭为何不在？你一回来就闹得下不来台，这么多同僚看着，你能不能注意点沈家的脸面？脸面？我武清秋用命给你换来的脸面，你现在跟我谈脸面？昭昭呢？将军，将军，您可回来了！救救姑娘啊！苍天啊！大巡之礼，竟有疯婆子冲撞圣驾！来人，有刺客，格杀勿论！那是当年的3皇子，我女儿昭昭指腹为婚的未婚夫。若非当年武家力挺，他母妃怎能登顶后位？他怎能坐稳东宫？住手！他不是刺客，是我武家的人。圣上在此，擅闯者即为行刺，违令者统统共犯。斩！胆敢伤我家人者，杀无赦！护卫大将军，杀！爱卿息怒，黄毛小儿不知事，何苦与他计较？羽林军还不退下！既然是护国大将军的人，请上来便是。谢陛下。苏嬷嬷，我是青秋，我回来了。昭昭到底怎么了？她人呢？将军，姑娘她要不行了，你快去忠义侯府，快去救救姑娘啊！忠义侯府，那是那个60多岁老官夫的家。沈毅，你把我的昭昭嫁给了谁？昭昭在那劳什子的忠义侯府。武清秋，圣驾当前，你一而再再而三的撒野，简直放肆！有什么家务事，等班师回朝祭天之后再说。来人，把这个冲撞圣驾、满口胡言的刁奴拉下去，乱棍打死！将军，老奴可以死，求您快去侯府府，完了就真的见不到姑娘最后一面了。武家军听令，随本将前往忠义侯府，挡路者无论是谁，乱箭砍死。是。武清秋，你疯了！你敢当着皇上的面抗旨？你当真要同我翻脸？滚！昭昭若有半分闪失，我让你们全家陪葬！陈秋，就是这里。老贱蹄子，又去求沈家了？别做梦了，沈家早把你家姑娘送上我家老侯爷的床了。给我砸！走！昭昭，昭昭，我是娘啊！娘回来了！姑娘，将军回来了，你睁眼看看，将军接你回家了啊！将军！别碰我！别碰我！何人大胆，敢擅闯我忠义侯府？求求昭昭，救救我！嬷嬷，给昭昭穿好衣服，
我去灭了这忠义侯府。你是何人？带兵杀进本侯府邸，你可知本侯是谁？你敢杀我？我可是当朝太子妃的外祖父，沈丞相的岳丈。沈毅，太子，原来你们的出人头地是用我女儿的血肉换来的。太子妃的外祖父，沈毅的岳丈，那我便送你下地狱！武家军听令，除了那几个无辜少女，这府里的人将一个不留。哟，夫人回来了。老夫人和丞相有令，说您今日在城门前丢尽了沈家的脸。老夫人说了，让夫人在府门前跪足1天1夜，反省清楚了，方可起身入府。老夫人还说了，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夫人若胆敢将昭小姐带回府，那便家法伺候。夫人，听奴才一句劝，赶紧把昭小姐送回忠义侯府吧。就是，别一回来就惹老人家不高兴，否则这府门您怕是这辈子都进不去了。将军，下令吧，为小小姐讨回公道。沈毅，在我心里已经是个死人了。传我军令，将沈府团团围住，一个不留。得令，全部斩杀。你疯了！你最爱丞相了，你怎么敢开门？快开门通报，夫人杀人啦！武家的东西，你们吃进去多少，我要你们连命带血都给我吐出来！花，竟然全是花！沈家这群畜生，全京城谁不知道萧小姐对花粉过敏，严重是窒息而亡，他们怎么敢？给我拔，连根绝了！一株不留！住手！我看谁敢动！这可是阿兄为了嫂嫂精心侍弄的，每一株都贵重无比。嫂嫂，你一回来就要搅得家宅不宁吗？阿兄为了寻这些花，费了多少心血银两，你懂不懂欣赏？哎呦，你怎么把沈昭这个不知羞耻的小娼妇带回来了？母亲和兄长下了死令，他这种为了和野男人私奔，给太子下药的贱货，死在外面都不准沈家人管。你再说一遍，说就说，他就是个打死都不足惜的小蹄子。嫂嫂，我劝你识相点，赶紧把他扔回去，然后跪到东宫去求太子原谅，否则阿兄非休了你不可。吴青秋，你这个贱人敢打我！我这就去告诉母亲。吴青秋，这府邸姓武不姓沈，是我武青秋当初眼瞎，才把你们一群猪狗不如的畜生接回来供着。昭昭过敏，沈一不知。他为了讨好那个小妾，罔顾我女儿死活，你觉得我还会在乎你们告状？嫂嫂，饶了我，我是你一手带大的娇娇啊，你不能杀我。沈玉娇，你还记得你是我一手带大的？当年我嫁入沈家，你还没满月，我喂你吃饭，带你长大，昭昭有什么好东西都捧到你面前。沈玉娇，我拿你当亲生女儿，你却联手外人搓磨我的昭昭。死不足惜的人是你！不要杀！娇娇，娘的娇娇啊！娘是你吗？是娘的味道，昭昭闻到了，娘来救我了。娘，昭昭好痛啊，好痛！昭昭不怕。娘回来了，娘再也不走了。吴千秋，你这个整日混在男人堆里的娼妇，你竟敢杀我的娇娇！我要你和你怀里的小娼妇给娇娇陪葬！祖母，我没抄妹妹的诗词，那是写给娘亲的，求您别打了，疼娘好疼。池塘里都是冰茶，我没对妹妹，是她拉我下水，祖母让我上去，昭昭撑不住了，我没下药。是他们白日在娘的房间行鱼水之欢，我没情郎，别逼我认罪。钉子床好痛，沾盐水的鞭子，娘，快回来救救昭昭！钉子床，盐水鞭子，沈家，你们好，你们真好啊！吴青秋，我要你们死！
青秋，你敢躲！你这个卑贱的武夫，你居然敢伤害老身！你就不怕老身让义儿休了你？你若是识相，现在就掐死你怀里的小畜生，然后自裁给娇娇陪葬。只要你听话，老身还允你死后以义儿妾室身份入沈家祖坟，否则老身定要义儿将你乱棍打出门去！娘，救我！昭昭怕祖母，昭昭不想死，娘也不能死。昭昭不怕，娘在，这些都是武家的家产，你们吃我的、穿我的、用我的，却把我的女儿踩进泥潭。昭昭，死的是那些伤害过你的人，哪怕那人是你父亲，是你祖母，或是那高高在上的天子，娘都会取走他们的命。穆青秋，你听到没有？赶紧杀了那个小畜生再自裁！你杀了我的娇娇，老身也要你尝尝丧女之痛！沈老夫人，你也知道护着女儿，可你是不是忘了，我也爱我的女儿？你要干什么？你还没动手，还不快动手自尽！是啊，我怎么还不动手？救命！来人啊！义儿救我！你敢！这金钗是你送老身的，你敢伤我分毫，义儿绝对不会原谅你！穆青秋，老身可是你婆母，你这个忤逆不孝的毒妇，给老身跪下！你说生产商山，我像亲生女儿一样帮你带沈玉娇；你说要掌家，我交出所有钥匙；你说沈毅住在吴府丢脸，我立马换了沈府的牌匾；你说接纳那个贱人为妾，我忍了。出征前你马前起誓，说会守好府邸，照顾昭昭，若违誓言，必遭千刀万剐。你享受着我的供养，却纵容那对母女折磨昭昭。她求饶的时候，你怎么忍心继续下死手？既然你违背了誓言，那这惩罚我替老天给你。沈老夫人，黄泉路上带着你心爱的女儿走慢点。禀将军，属下等搜遍了全府，并没有发现沈毅和杜姨娘的踪迹。跑得倒快，沈毅，你以为逃进宫我就杀不了你吗？禀将军，属下等人在府上并没有发现沈毅和杜姨娘。将军饶命！大人和杜夫人带走了府上所有珍稀药材，往东宫去了。说是太子妃临盆在即，大人要去东宫护驾。娘，昭昭好难受，为什么府邸是娘的，昭昭却连一副伤药都不能用？明明库房里有那么多药，娘，昭昭好冷，昭昭不想死，死了就没人陪娘了。昭昭不哭，娘去拿药。谁抢了你的，娘让他全家偿命。传令下去，集集城中城外所有武将军，包围东宫。娘别丢下我，别丢下昭昭，我求你。乖，娘在，谁也带不走你。将军，东宫外有重兵把守，领军的是老将白忠。吴家女娃娃，今日是你班师回朝的大喜之日，听伯父一句劝，带着你的人回营去。东宫乃皇家重地，岂容你带兵撒野？莫要因为一时义气，毁了你10年征战的赫赫战功，毁了武家3代的忠烈名声。白伯父，战功于我如浮云，武家的名声亦不及我女儿半分性命。今日谁拦着我进东宫为昭昭讨公道，便是我武清秋的仇人，哪怕是你，我也半步不退。白祖父，沈昭，昭昭，你如何会变成这个样子？昭昭，快，军医上前诊治。
怎么会变成这样？白爷爷，你要保娘亲平安，也要帮娘亲护着昭昭呀。好，白爷爷保你平安长大，无忧无虑。白祖父，10年前娘亲出征那天，你在城门口对昭昭说，你会替娘亲护着我。你说我是武家的女儿，也是天下受娘亲庇护的人的女儿。你说你不会让任何人欺负我。白老将军，你护了这大巡的江山，护了这东宫的皇权，可我武秦秋唯一的骨肉就在你的眼皮子底下被搓磨成了这样。究竟是谁？是谁敢在京城地界将武家的后代害成这副模样？我15岁那年，写了思念娘亲的诗词，收在手札里，被沈柔偷去扬名京都。我去求父亲主持公道，他却扇我耳光，骂我心思歹毒，污蔑庶妹，罚我在祠堂跪了3天3夜。我16岁那年，沈老夫人寿宴，沈柔拉我一起跌进湖里，她只湿了鞋袜，我却掉进冰湖。祖母说我坏了寿宴，让我在冰水里泡了整整1个时辰。17岁那年，沈柔说我推她下假山，祖母便让人用沾了盐水的鞭子抽我，我躺了半个月才醒。将军，咱们在边关流血，他们在京城戏小小姐的贼呀！公道不还，誓不还乡。这就是咱们护着的朝廷命官，这就是沈丞相。立刻派人分2路，一路去忠义侯府，问问百姓那老匹夫做了什么龌龊事儿；另一路去沈府，查昭昭说的这些是不是真的。半个时辰，我要看到结果。滚！半个时辰，沈毅、杜如烟，你们多活这半个时辰，代价是千刀万剐。今日无论如何，我都要踏平这东宫，为我的女儿讨回所有公道。将军，查清楚了。忠义侯那老齿夫生性残暴变态，府中养着数十名抢来的良家女子，稍有不从便折磨致死。这些年虐死的女子不下数十人。他是太子妃外祖父，沈家姻亲，京都百姓人人敢怒不敢言。小小小姐在侯府破院里，日日遭受毒打，连口饱饭都吃不上。沈府上下苛待嫡女早已是公开的秘密。沈老夫人停了小小姐分令，让她和下人抢冷饭剩菜。沈大人一心偏袒杜姨娘和沈柔，对小小姐不闻不问。太子与沈柔在成婚1年前便私相授受，流言传遍世家，却被皇后和沈家强行压下。10年间，皇后从未召见过小小姐一次。畜生，都是畜生！呀！李家皇室，沈家竟敢欺瞒我整整10年，竟敢如此苛待忠良之女！吴家女娃娃，是伯父糊涂，是伯父被他们这群狗贼蒙骗了。对不起你，对不起昭昭，更对不起武家3代忠烈呀！吴家女娃娃，是伯父糊涂，是伯父被他们蒙骗了。对不起你，对不起昭昭，对不起武家3代忠烈。白伯伯，你以为这只是沈家的所作所为吗？若没有皇上在背后推波助澜，沈毅一个文官，沈家一个破落户，他们怎敢如此放肆？皇上早就忌惮我手握重兵，武维军占了3军的2/3，他怕我功高震主，怕我谋逆。他知道我当年对沈毅有旧情，便借着这份情纵容沈家搓磨昭昭。他在等我为了女儿放弃兵权，等我看清武家军是否真的为我马首是瞻。
太子与沈柔的丑事，皇上从一开始就知情，他任由他们构陷昭昭，废掉婚约，就是为了让我乱。只要我乱了，他就能趁机宣了我的权，除掉他的心腹大患。原来我们这些老骨头拼死守着的，竟是这样一个吃人的皇室。吴家女娃娃，你说的是伯父糊涂了，看不清这皇室的真面目。将士们，今日我们不为皇家守门，我们为武家的忠魂开道。伯父，既然看清了，那就让路吧。吴家女娃娃，你说的是伯父糊涂了，看不清这皇室的真面目。太子妃难产，太子妃血崩了，快传太医！白将军，快命禁军死守大门，武清秋带乱兵要硬闯。太子妃正在生产，万万不能让这疯女人进来惊扰了贵人。杀人了！诸位将士，今日我白珠要告诉你们所有人，李家皇室与沈家欺上瞒下，构陷忠良，他们虐杀护国大将军武清秋的女儿沈昭，太子与沈柔私相授受，设计陷害昭昭，其所作所为猪狗不如。白忠被蒙骗10年，愧对武家，愧对天下百姓。今日谁若为虎术作伥，阻拦武将军讨回公道，便是与我白忠为敌，与天下武将为敌。所有禁军听令，让开道路，放武将军入东宫。谁敢不从，军法处置。将军威武，白将军大义。昭昭，你在这马车里等着娘亲，娘亲去杀了那些仇人，很快就会接你。东宫里面定是血流成河，我的昭昭不能再看那些脏东西了。娘，我不回去，我要亲自进去，亲眼看着那些害了我的人得到报应。我要亲口戳穿他们的谎言，洗清我身上的污名。我是武家的女儿，不能只躲在你身后。娘，我要和你一起讨回属于我的公道。好，你是武家的骨血，何该如此？武家军听令，随我入东宫，凡挡路者，杀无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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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挡路者斩！痛死我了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夫君莫急，柔儿福大命大，定能顺利生下皇太孙。到时候咱们沈家就能一步登天，风光无限。等柔儿成了皇后，那武清秋班师回朝又能如何？他不过是个只会打仗的粗人。皇上有了皇太孙，沈家就是皇亲国戚，他动不了咱们分毫。你说的对，等那悍妇回来，我便逼他让位，扶你为正室。那武家的兵权和财富，迟早都是咱们沈家的。他若识相便罢，若不识相，我便上书圣上休了他这个目无尊长的悍妇。武清秋，鬼！你是鬼还是人？
武清秋，你放肆！这里是东宫重地，是皇家产房，你带着兵甲擅闯，是要谋逆吗？还不快带着你的人滚出去！姐姐息怒，可是夫君没能去城门口接您，惹了姐姐不快，都是妹妹的错。柔儿生产在即，夫君实在走不开，姐姐要怪就怪妹妹吧，千万别气坏了身子。只要我装得足够可怜，她定会像以前那样顾及夫君的面子。只要夫君再吼她几句，她必然会心软离开。你还愣着干什么？没听到如烟说的话吗？赶紧让你这些乱兵退下，回府跪着去，没我的允许，不准起来。你哑巴了？武清秋，我说话你听见没有？武清秋，你要干什么？沈毅，我只问你一句，昭昭到底哪里对不起你？你要把她送给忠义侯那个老畜生，任由他被折磨的生不如死。武深秋，你休要血口喷人！忠义侯是圣上亲封的侯爷，是如烟的生父。沈昭品行不端，与人私通，还敢给太子和柔儿下药，毁了皇室名节，将他送去侯府思过，是圣上开恩，一切都是他咎由自取。这10年我供养全家，万贯家财拱手相让，为他在朝堂挡下所有明枪暗箭。你竟被这个不孝女蒙骗了！你带着乱兵闯东宫，毁了沈家的前程，也毁了我们之间的夫妻情分。快放开我，否则休怪我无情。无情？沈毅，你从未对我有过半分情意，何谈无情？你竟然真的敢！杀人了！武清秋疯了！快救命啊！姐姐，你怎能如此狠心？夫君待你不薄，你怎能这样伤他？我入府10年，谨小慎微，从未敢怠慢昭昭半分。好吃的好喝的，哪样不是先紧着他？可他心肠歹毒，容不下我的柔儿啊！他偷柔儿的诗词，被发现了还反咬一口。他推柔儿下水，害柔儿险些丧命。听到了吗，武清秋？这就是你养的好女儿。他甚至胆大包天，给太子和柔儿下药。若非太子仁慈念及旧情，昭昭早就死了180回了。这是嬷嬷拼死为我藏下来的。我的诗词首战残篇。沈大人，您是当年的状元郎，才高8斗。您告诉我，这首被沈柔拿去扬名京城，被众人称赞的诗词，一个从未见过边关烽火，从未体会过思念亲人之苦的深闺庶女，她怎么可能写得出来？你会看不出来吗？你只是不愿承认，你心尖上的宝贝女儿是个窃取别人成果的盗贼。你只是一味偏袒杜如烟，从未相信过我半分。孽障！事到如今还敢污蔑你妹妹，看我不打死你！沈毅，你找死！我的手！武清秋，你这个疯妇！武清秋，你若还想保住这段婚姻，保住沈家主母的位置，就立刻跪下认错，放开我，让出正妻之位给如烟，我还能念及旧情，与你一个贵妾的身份。否则，我便上书圣上，休了你这个悍妇！他到死都以为我还在乎那点夫妻情分，还在乎沈家主母的位置，真是可笑、可悲、可憎。我每逢娘亲出征的日子，都会去娘亲的主院坐坐。这件事，沈府上下无人不知。那天是娘亲出征忌日，我进屋时，却看见当朝太子和我的好妹妹沈柔在娘亲的床上行苟且之事。他们见了我，非但不羞愧，反而倒打一耙。沈柔喊来了祖母和父亲，太子当场震怒，说是我给他们下了药，故意闯进去毁他们名节。我想辩解，
可祖母和父亲根本不听，他们把我锁进柴房，用夹指板夹我的手指，用鞭子抽我。他们逼我认下那莫须有的罪名，我抵死不认，他们便将我送给周一侯那个老畜生。畜生！太子无耻，全家该杀！胡说，都是这孽障的一面之词。太子妃，再加把劲儿！看见孩子的头了，快！你们口口声声说我诬陷沈柔，说我给他下药毁他名节。那我问你们，太子与沈柔成婚至今，满打满算不过6个月吧？6个月的身孕，怎么会现在临产？接生嬷嬷刚才说孩子的头都出来了，天下皆知，怀胎不足7月，生下来必是早产，大多活不成。可这里面的孩子，听那哭声，怕是壮得很呢。如烟，昭昭说的是不是真的？柔儿到底是什么时候怀了身孕的？夫君，你别听那贱蹄子胡说，柔儿是福气好，孩子养得壮，哪怕6个月也像足月的样子。夫君，你要相信我，柔儿真的是6个月，真的是6个月。6个月，足月，原来他们早就暗通款曲，原来我沈毅竟然成了全天下的笑柄。我被蒙骗了，被杜如烟和沈柔，被太子，被所有人蒙骗了。你说什么？恭喜太子殿下，恭喜沈大人！太子妃诞下一位小皇孙，母子平安。小皇孙身量康健，哭声洪亮，真是个有福的孩子啊！哎呦，你们干什么？这可是皇孙！6个月，这孩子怀胎至少9月有余。本官问你，这个孩子可是足月生产的？回沈大人，小皇孙确实是足月生产的，身量康健，半点不似早产的孩儿。本官问你，怀胎6月的孩子可不可能长成这个样子？可不可能活下来？你说，你快说！回大人，绝不可能！怀胎6月的胎儿尚未成型，生下来根本活不成，更别说这般康健了。小皇孙这般模样，定然是足月生产的。大人，奴才不敢说谎啊！10年，我被这母女骗了整整10年，为了这个野种，我亲手毁了昭昭，我到底活成了什么笑话？贱人，你竟敢骗我！我杀了你！沈大人，这条命你还不配受。原来离了武清秋，我什么都不是。青秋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是我鬼迷心窍，是被杜如烟那个贱人蒙骗了，才对不起你们母女，才苛待了昭昭。求你看在往日的夫妻情分上，看在昭昭的面子上，饶我一命，我以后一定好好补偿你们，做牛做马都愿意，我会倾尽沈家所有给昭昭治伤，守在她身边照顾一辈子。沈毅，你这种人的补偿只会让昭昭觉得脏。娘，如果你今天原谅了他，和他和好，那女儿现在就死在你面前。吴清秋，你还在等什么？昭昭的10年，拿什么补偿？青秋，你安心奔赴沙场，昭昭留在京中，我定会保护好昭昭，顾她一世周全。情分，沈毅，
你也配跟我提情分？青丘，我错了，饶了我，相识一场。我武春秋瞎了10年，信错了人，才让昭昭受了10年的苦。今日我亲手了结这段孽缘。别杀我！是谁硬逼我的？饶命啊！昭昭，不怕了，害你的人都死了。娘，娘。不好，太子妃血崩了！快止血！所有人听着，今日谁敢踏入产房半步，敢给沈柔用半分药，便是与我武清秋为敌，与整个武家军为敌。凡违令者，杀无赦。去，将沈毅带来的所有珍稀药材全部打包带走，是，一分不留，全都送去给小小姐治伤。那些药本就是武家3代搏命换来的珍品，是他留给昭昭的命根子。救我！爹娘，药，给我药！作恶多端，必遭天谴。他今日的下场，都是他自己一手造成的。封锁整个东宫，凡沈杜2家党羽，凡当年参与构陷昭昭的宫人、太监、侍卫，全部捉拿归案，严加审问，一个不留。昭昭，你怎么了？快，立刻给小小姐诊治！军医在哪儿？我清楚，你带兵打了一辈子的仗，却护不住自己的骨肉。若非你当年执迷不悟，昭昭何至于此？怎会受这般苦？小小姐情况危急，将军速速带其赶回大营，请太医过来会诊。闪开，全部闪开！太医在何处？快开门！将军，快入营！小小姐气息要断了。王大人，说实话。将军，小小姐10年间身心俱损，身体亏空已至极致，5脏6腑受损，加之急火攻心，如今能不能挺过来，全看造化了。我们会全力施针，但切不可操之过急。昭昭，对不起，是娘的错，是娘不该把你留在京城，是娘信了沈家那群畜生，你一定要挺过来，好不好？娘再也不离开你，谁也不准再欺负你半分。查，凡苛待过小小姐的恶奴，一个不留，全部收监。贴上封天，这些武家的血汗钱，悉数充入军饷。周将军饶命！我们姓沈，那是丞相的族亲。沈毅都下地狱了，你们算个屁！带走，凡男丁全部下狱，女伴原地严看，敢动者死。是。这家曾帮周义侯敛财，那家曾帮沈柔构陷小小姐。证据确凿，带回营中审讯。京都的这层皮，该撕下来洗洗了。这就是报应，欺负咱们将军的女儿，便是绝了沈家的根，也要讨回来。
将军饶命啊！将军饶命啊！说，小小姐在府里这10年，你们是怎么伺候的？将军饶命！是老夫人，老夫人说小小姐是克星，您一走就断了她的阅历，让她跟咱们抢骚饭吃。冰壶，你们竟然让她在里面泡了1个时辰！将军，不光是冰壶，小小姐撞破奸情那天，大人亲手给她上了夹指板，指缝里全是血呀！畜生！她是怎么活下来的？那些恶奴说，小小姐昏迷时一直喊着“娘快回来”，她是靠这口气硬撑下来的。这些人按他们对昭昭做过的事翻倍行刑，刑满后全部处决，一个不留。昭昭，伤害你的人，娘一个都不会放过，哪怕是入了地府，我也要把他们拽回来再杀一遍。娘，昭昭，你醒了，太好了！将军，小小也熬过来了，悉心调理，性命无忧。将军，侯府解救的那些姑娘，非要叩谢您的救命之恩，赶都赶不走。带他们进来。多谢将军救命之恩，不仅救了奴家性命，更谢将军为我们讨回公道。还有何难处？尽管说，那老畜生不仅虐杀女子，还贪墨赈灾款，搜刮民脂，害得百姓家破人亡。奴家亲耳听到他与下人密谋，说他早已与敌国勾结，卖了我朝军情换取金砖，只等时机成熟，便要里应外合，攻破边关，通敌叛国。皇上竟为了太子的外戚，连边关将士的命都不要了。这样的皇室，这样的江山，还有什么守护的必要？副将听令，立刻彻查侯府账目，顺着线索往下查，全部揪出来，一个不留，格杀勿论。武将军杀回京城了，杀了沈毅，逼死沈柔，连东宫都踏平了。沈家和钟义侯那帮畜生早就该死了。陛下，武将军班师回朝，却见嫡女被虐，沈毅通敌卖国，罪不容诛。白老将军，吾请求拥兵自重，擅杀重臣，逼死太子妃，这分明是谋逆。陛下，请立刻削其兵权，将其凌迟处死，以正朝纲。这各执一词，微臣实在难以分辨。吾请求，你这是在逼朕退位吗？此事在意。昭昭，不怕，外面乱了，娘就让它乱得更透些。无论付出什么代价，我都要为你讨回所有公道，让害过你的人血债血偿。陛下，吾请求那个疯夫杀了沈毅，逼死了柔儿，连刚出世的皇孙都不放过，你一定要杀了他，杀了他啊！父皇，儿臣愿领禁军围剿他，他谋逆昭然若揭，儿臣定要将他碎尸万段，为柔儿报仇。够了！南楚2/3的兵权都在武家军手里，东宫那点禁军简直是以卵欺石。传朕旨意，京郊3大营立刻拔营进京，封锁全城，凡武家军所属无朕守御，敢动一兵一卒者，以谋逆论处。是，格杀勿论。陛下，不好了！三大营不停调遣啊！你说什么？白州老将军提前去了3大营，拿出了钟义侯通敌沈家构陷的证据。3大营将领大多是武家旧辈，他们说指认护国大将军的将领不认陛下的圣旨。怎么会这样？孤家孤人，原来朕早已成了孤家孤人。娘，你有没有事？他们有没有算计你？沈毅那个畜生有没有伤着你？娘没事，害你的人都已报仇，沈毅等人全死，沈家清剿，再无人欺你。那皇后呢？
太子呢？还有坐在龙椅上的那个人，他们看着我被搓磨了10年，看着我进那间破屋，他们什么都知道，却什么都没做。忠义侯通敌，皇室包庇，白老将军已归附，京郊3大营进入我手。娘，我要跟你一起去皇宫，我要亲口告诉他们，我沈昭不是他们随意丢弃的玩物，我是武家的女儿，是你武清秋的女儿，他们欠我的，欠武家的，都要一一还回来。好，娘带你去。那些害过你的人，哪怕是皇帝皇后，娘也会一个个把命取回来。从今往后，娘在，谁也不能再伤你分毫。娘，10年前我送你出征，今日我陪你凯旋。诸位将士，我武家3代战死沙场，护的是南楚江山，守的是天下百姓。可李家皇室恩将仇报，构陷忠良之女，通敌卖国，吸将士血，吃百姓肉，这样的皇室凭什么护？今日我武清秋清君侧，诛奸佞，为昭昭，为天下百姓讨还公道。讨还公道，将军威武！全军出发，前往皇宫。跟着武将军闯皇宫，杀了那帮卖国的昏君！杀了卖国的昏君，给萧小姐讨公道！昭昭，看好了，这宫门挡不住我们。诸位禁军将士，今日我等随武将军入宫，清君侧，诛奸孽。李家皇室构陷忠良，纵容忠义侯通敌卖国，将边关3城拱手让人。尔等若让开道路，既往不咎；若执意阻拦，杀无赦。我哥就死在北狄入关内战，原来是沈义帝的徒。这种昏君，咱们凭什么卖命？住口！白忠，你休要妖言惑众！武清秋谋反在即，禁军听令，放箭！哈哈哈哈哈！林统领，看清楚这血血的罪状！你护着通敌卖国的昏君，死后有颜见边关战死的同袍吗？末将林岳愿率部归降，恭迎武将军入宫。恭迎武将军入宫。昭昭不怕，娘带你去讨回最后的公道。春秋，我的好妹妹，你可算回来了！姐姐日盼夜盼，在佛堂为你祈福，总算把你盼回来了。这就是昭昭吧？快让莲姨看看，好孩子。这些年苦了你了，都怪莲姨没用，没能好好照顾你，让你受了这么多委屈。10年前，你被苛待时，是我力排众议保你腹中太子。是我平定乱隋，为你扫清后宫障碍。你头上的凤冠，身上的朝服，手里的凤印，全是我武家给的。可你却眼睁睁看着我的女儿被诬陷，被送给年过60的老畜生，甚至在背后推波助澜，帮着自己的儿子废掉了与昭昭的婚约，娶了沈柔那个庶女。青秋，咱们姐妹好生说说话，让昭昭也去歇歇。春秋，我知道你怪姐姐，可姐姐身为皇后，要管后宫看前朝，实在是分身乏术啊。你就原谅姐姐这一次，好不好？咱们这么多年的情分，难不成还抵不过这些误会吗？别碰我，我嫌脏。武清秋，看看你教出来的好女儿，如此美举，竟敢对本宫动手，难怪会做出私通构陷太子的丑事，果然是上梁不正下梁歪。你带兵闯过目无君上，你眼里还有没有陛下？还有没有南楚王法？你敢打本宫？
林怜惜，你也配提昭昭？你也配跟我提姐妹情分？若没我，你现在还是个无人问津的小昭仪，你那儿子也只是个登不上位的破落皇子。你靠着武家登上后位，却眼睁睁看我女儿被摧残10年，甚至帮着外人毁她一生。这情分从你袖手旁观的那一刻起，就断得干干净净了。武清秋，你这贱人，竟敢欺辱本宫母后！本宫今日定要将你碎尸万段，挫骨扬灰！李承泽，你7岁那年对着襁褓中的昭昭起誓，你说这辈子都会护着她，若为此事万箭穿心而死，你还记得吗？可你背信弃义，与庶女私通，联手设计陷害昭昭，你眼睁睁看她被忠义侯折磨，连半句公道都肯说，你这样的人也配当太子，也配活在世上？闭嘴！我杀了你！我要杀了你！为狗儿报仇，为我的孩儿报仇！将军，末将去斩了这畜生！都退下。这个人，我要亲手杀，为我的昭昭报仇雪恨。承泽，放开我皇儿！带走，去见见那位坐在龙椅上的圣上。吴爱卿，你平定外敌，大胜归来，朕本该厚赏，却不想出了这么多误会，让爱卿和令女受了委屈。朕在这里给爱卿赔个不是。朕下旨，封昭昭为安乐长公主，享亲王俸禄，赐公主府，封爱卿为镇国摄政王，总揽朝政，掌天下兵权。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哀妾看这样，可否能解了你心中的气？封号、俸禄，你以为用高官厚禄、用爵位奉地就能收买我，就能让我息事宁人？你以为我和朝堂上那些追名逐利的官员一样，眼里只有权势和地位？陛下，我女儿受了10年的苦，被人折磨的9死1生，才从地狱爬回来。你觉得一个虚伪的公主封号就能抹平她这10年的血泪吗？我武家3代忠烈，数十位族人马磨裹尸，我出征10年，在边关9死1生，护的是你李家的江山。可你纵容妻儿臣子，害我女儿，寒了天下武将的心。你觉得一个区区摄政王的位置就能弥补吗？吴清秋，你休要放肆！陛下恩宠有加，你却不知好歹。你拥兵自重，闯皇宫，辱皇后，伤太子，这分明是要谋逆！臣等联名上奏，请陛下立刻下旨，削去武清秋兵权，将其捉拿归案，打入天牢，凌迟处死，以正朝纲，以儆效尤。武清秋擅闯宫禁，当堂杀官，此乃株连9族的谋逆大罪。我等10军之路，定要与你这逆贼血战到底，护陛下周全。还有谁觉得我武清秋该杀？还有谁要为这吃人的皇室陪葬？臣白忠冒死启奏，李家皇室构陷忠良，通敌卖国，早已失了为君之本。臣今日冒死上请，请陛下退位让贤。臣等请陛下退位让贤，请陛下退位让贤，请陛下退位让贤。完了，朕的江山。青秋，姐姐错了，求你饶了我！看在咱们从小一起长大的份上，我再也不敢了。我给你磕头，我给昭昭磕头，求你。林怜惜，当年我送你入宫，只盼你能拉昭昭一把。昭昭罚跪祠堂时，你在陪儿子赏花，
昭昭泡在冰湖死里狂生时，你在后宫歌舞升平；昭昭被诬陷下药，是你亲手废了婚约；昭昭被送给老畜生时，你就在旁边看着一言未发。你欠我们的，今天拿命还！10年前，你靠着我武家登上了皇后的宝座；10年后，我也亲手送你上路，让你为自己的忘恩负义付出代价。吴青秋，我杀了你！我要为我母后报仇！昭昭，闭眼。你敢杀我？我是太子！你弑杀主君，天下人不会放过你。李承泽，你还记得当年发过的誓吗？你说过，若负昭昭，便万箭穿心。今日我便成全你。天道好轮回，当年你靠着与昭昭的婚约登上了太子之位，如今也让你因为背弃了婚约死在我的剑下。护驾，敌军何在？快给朕护驾！吴青秋，你敢弑君吗？你就不怕天下人唾骂？不怕史书留下千古骂名？史书，天下，这江山本就是我武家先祖打下来的。当年若无武家，你李家先祖不过是个落魄秀才，是我武家世代镇守边关，护你百年江山。可你恩将仇报，忌惮武家，害我女儿，寒了天下武将的心。你这样的人，不配坐着龙椅。这江山早就该姓武了。吴青秋，这是天子，这命令你不准过来。割地求和，残害忠良，你也配提天子二字？护驾，谁杀了这逆贼？朕赏千金，不万银，封万户侯。你真敢！李家欠我武家的人命，欠我女儿的10年苦楚，今日我连本带利全讨回来了。臣白忠恳请将军登基为帝，执掌天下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请陛下登基。娘，你当皇帝一定是全天下最好的皇帝。万万岁！众卿平身。传朕第一道旨意。臣在。追封武家3代先祖为武皇帝，入皇陵，受后世万代供奉。追封家父家母为孝武皇帝、孝烈皇后。武家世代忠烈，这份尊荣，他们等得太久了。第二道圣旨，彻底清算李家余孽，凡参与构陷昭昭、通敌卖国者，抄家灭族，一个不留。凡被打压之忠良，平反昭雪，重赏重用。免税3年，将军真的开仓放粮了。忠义侯私藏的银子全发回来了，我家的房子有救了。娘，现在全天下的百姓都在等您正式登基呢。1个月了，这南楚的江山总算干净。